Holly，今天来跟大家说明一下我怎么样连接到我的资料来源。那首先我们 download 完 Tabroot Desktop 之后，那你就可以把它点击打开。那在等它点击打开的时候，可以看到一下我这个版本，刚刚我的档案的名称后面有写的2022.2，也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就是我是用2022年这个版本的第二季 release 的版本。好，那我们打开这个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画面分成三个部分，哦，分左半边是最重要的部分，我们等等再说。那中间这里就是我曾经有做过的，有开启过的一些 workbook 部分。那最右边的话，其实这里就会有告诉大家，诶，如果我要第一次连接到资料，诶，我要怎么连呢？那连快速入门的影片，然后我要怎么样做视觉化分析？那也可以带大家看一下，例如说，我想要做一个视觉化分析，那我们可以怎么做？我把它点进去，其实它会帮你引导到另外一个影片。所以呢，这个在整个 Tableau 的使用上面是非常的 friendly 的。那他也知道说，新手入门最容易的就是不晓得怎么样去连接到资料来源。那我们今天这门课刚好就要在讲资料来源这件事情。那资料来源的部分，我们首先可以看到左半边它分成四个部分，第一个是连接到 Tableau Server，再来是连接到档案，然后再来是连接到伺服器，那或者是我们之前过去有开过的资料档。那怎么去分辨我今天到底我要先开启哪一个部分呢？你们现在最常拿到的资料就是一个 Excel 的档案，好，例如说，今天可能客户会跟你说，哎，我想要分析一个什么样的资料，他就丢了一个 Excel 档来，好，那里面呢，它里面的 sample data 呢，也会有一个 Superstore 的档案，好，所以我们也可以，我们再按一次哦，把它按到 Excel，那为什么它刚好会在这一页呢？哦，这是因为我已经知道我的资料在哪里，那你都可以去放，假设我资料在桌面，你就点桌面，哦，那这样接着点入你想要的资料，你就可以把它打开来了。哦，这个就会进到这么就这么简单，我们就进到我们的资料了。但是在进到我们的资料，当然不是说所有档案都是 Excel 档。如果我今天的资料是在 database 上面，或者是 Tableau Server 上面的话，我可以怎么做呢？如果在 DB 上面的话，这里到伺服器其实就是讲的是 DB 的部分，你就可以从这边去搜寻你常用的 DB，例如说 Oracle，然后或者是你会有用其他的 DB，那这边都可以做一个模糊的搜寻比对，不然这么多也不是这么好看，所以这也可以打一下 Oracle 就可以打到了。那找到这个 DB 类型之后，可以输入它相关的资料，不管是它的 IP 使用者账号密码，假设你有，你就可以直接到 access 到这个 DB 里面的所有的资料。那另外的话就是 Tableau Server 的部分，那在 Tableau Server 的话，在公司上面它可能就会有我们可能连到你的 server 的网址到在哪边，然后接着的话你按下连线，那接着的话也是会有一个叫做输入账号密码的地方，那在做这个输入账号密码的话，它也会把你导引到另外一个网页，让你去做资料的输入这样子。好，那这边我们今天先不针对 server 去 demo，那我们就刚刚有提到，我们想要针对我们的 Excel 去做 access，刚刚已经 access 过的资料，我可以从这个左上角这个按钮再按一次，或者是我再重新按也可以。那我们进到了资料，就是把 Excel 资料导进来之后，我可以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在 Excel 上面应该很常看到是，我们会有分 sheet 的方式去检视我的资料嘛？那我可以把它展开。我刚刚按的这个是，哦，再按一次，怕大家没有仔细看到。我可以按这个地方，好，按在这个检视资料这个地方，OK。然后它这个就是跟你在 Excel 看到的栏位其实是很相似的，哦，每一个栏，然后它里面的 value 有哪些？那我今天假设我要分析 order 的资料，我就直接把它拉进来。好，那我拉进来之后，我接着的话，我就可以进到我的工作表。那以上呢，这个就是针对连接资料来源这件事情，我基本上我这样就是一个连接完成了。好，
那如果说你还有其他资料来源想要再做连接的话，例如说，我们，哎，我再试试看一下这个 server，刚刚不能按，现在不知道行不行。好，这个就是正常的状况之下，它应该要帮我弹到我们刚刚的网页上面，因为我们都有设定我的。哦，有个问题，好，就这样。哦，好，正常了。我连接上去，因为我之前有打过我的账号密码，那我就可以在 Tableau Server 上面看到我的这些资料源有哪些。好，那基本上假设我想要看到的是 ERP 里面的订单的资料，那接着的话我就可以按连线。那这个连线呢，好，所以你就可以看到我这里有，我刚刚第一次我连进来的资料来源。好，我们来先看哦，我们先进到这个资料来源。第一次我连接进来的是 order 的这个资料，也就是 Excel 的这个 order。那第二次呢，我们连接进来的资料，就会是这边可以从这里选，我就可以选这个是从 Tableau Server 的 Excel 资料。那光是在左半边它的图形的显示就不一样，这是一个 Excel 的资料，这是一个 Tableau Server 的资料。好，那以上这边就是针对我们在连接数据来源啊，有两种方式的展示，供大家做一个参考，谢谢。